继续来到台中，防发动罢免的立委廖伟雄，甲罢免团体起冲突。廖伟雄讲，都是罢免团体讲骚扰参加活动的民众，有热心的过路人看袂做理，向罢免团体来呛声，双方才来起冲突。也毋过罢免团体讲，对方所讲的迄位热心的过路人，根本就是廖伟雄团体的工作人员。廖伟雄讲，毋是因的工作人员哦，请对方停止政治操弄。就是这段影片引起罢免团体甲立委廖伟雄团体工作人员的对呛。当时廖伟雄伫公园这边举行假日的活动，罢免团体伫另外一边举牌表达诉求。后来罢免团体讲廖伟雄的人走来对因大声喊罢免，警方强烈击开双方防止冲突。随后廖伟雄的团队这边的指讲讲是罢团的人先去叫了参加假日活动的人，才有热心的乡亲看甲袂做咧。对罢免团体的话，我们罢免团体7、8个人在人家会场旁边举办罢免活动，还发罢免文宣，就好像人家在办结婚婚礼，你们在门口唱衰人家离婚一样。他说他不断的被我们的志工骚扰，这是他所谓的路人在帮他发文宣，呢，这是路人吗？是讲罢免团体嘛，输人毋输阵，提出所前影片，强调讲廖伟雄的团队所有的民众根本就是当时发这个反罢免团队的志工，毋是一般的民众。这个廖伟雄的团队是自导自演，指控我们骚扰他了，指控罢团骚扰他，结果是自己人，就他找了一个自己的小弟发文宣的小弟来受访。廖伟雄的电影以书面的声明回应讲，罢团引用影片内底接受访问的人，毋是团队的工作人员，希望讲相关的政治操作会当停啊，让这个活动回归当初的理念。台中第4选区的违反罢免的联署收件已经通过第2阶段，罢免团体依然把握机会，甲民众宣达理念。不过廖伟雄的电影认为讲，因假日照场所办活动，无政治口语，无穿竞选的假，依然和罢免团体发文宣举牌啊抵乱，双方互相指控，拢无要受让。你好，我是宋彦明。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紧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